母要尽早告诉孩子的3个词。在孩子成长的过程中，他们会对许多词语的意思产生好奇。父母作为孩子的第一任老师，面对孩子的提问时，不仅要解答他们的疑惑，更要通过这些词语传递重要的人生观和价值观。以下3个词，父母要尽早告诉孩子，可以让他们受益终身。1. 聪明。许多家长喜欢夸奖孩子，你真聪明，但这种夸奖方式并不值得提倡。聪明是一种容易被误解的特性，很多孩子会因此认为聪明是一种无需努力便能获得的品质。然而，真正的聪明不是用来炫耀的，而是需要通过不断努力去提升的。杀死一只知更鸟中的父亲阿迪克斯曾2次提醒女儿，聪明不应该用于自夸，人没必要展现出自己懂的所有东西，更没有必要恃才傲物。小妇人里的马奇太太也强调过类似的观点。父母要教导孩子，聪明不是需要炫耀的东西，而是需要通过努力去提升的。炫耀会让聪明变成愚蠢，而默默的努力则会让聪明变成睿智。努力得到的睿智才是孩子真正需要的。聪明这个词汇在日常生活中经常被滥用和误解，许多家长在孩子表现出一点点聪明才智时，便不吝啬的给予夸奖。然而这种夸奖方式可能会导致孩子产生错误的认知，孩子会误以为聪明是一种天生的、无需努力的特质，从而忽视了努力和坚持的重要性。在杀死一只知更鸟中，父亲阿迪克斯2次提醒女儿关于聪明的正确态度。他并不否认女儿的聪明，但他更强调聪明不是用来炫耀的，也不应该成为恃才傲物的资本。聪明是一种需要不断通过努力去提升的品质，而不是一种可以用来炫耀的天赋。同样的道理在小妇人中也得到了体现。马奇太太也曾经和她的女儿们讨论过聪明的问题。她告诉女儿们，聪明不是用来炫耀的，而是需要通过不断的努力和学习来提升的。聪明如果用来炫耀，只会让人变得愚蠢，而默默的努力则会让人变得睿智。每一个父母都应该明白，一个人的聪明并不是需要炫耀的东西，而是需要不断通过努力去提升的东西。炫耀会让聪明变成愚蠢，而默默的努力则会让聪明变成睿智。努力得到的睿智才是孩子真正需要的。2. 良知。良知是人内心中的自我约束，是不可摒弃、不可人云亦云的。阿迪克斯作为律师，在那个黑人和白人极不平等的年代里，为一个无辜的黑人辩护。他告诉女儿，有一种东西不能遵循从众原则，那就是人的良心。良知是一个永不过时的词语，它帮助我们在追求自由、爱情、金钱时，保持内心的标杆，知道什么可以做，什么不可以做。父母要让孩子明白，遵从良知是选择人生道路的前提，不要因为路途艰险而放弃良知。良知是一个深刻而复杂的概念，涉及到道德、伦理和个人信仰。它是人类内心深处的一种自我约束力量，能够指导人们在面对各种诱惑和挑战时，做出正确的选择。良知不仅仅是一个道德指南针，更是一个人内心深处的声音，提醒我们什么是对的，什么是错的。在杀死一只知更鸟中，阿迪克斯作为律师，在那个黑人和白人极不平等的年代里，为一个无辜的黑人辩护。他的良知让他坚持正义，而不是随波逐流，盲目的认为黑人有罪。阿迪克斯的行为让很多人对他和他的家人产生敌意，但他告诉女儿，有一种东西不能遵循从众原则，那就是人的良心。良知是一个永不过时的词语，它是人内心中的自我约束，不可摒弃，不可人云亦云。我们可以追求很多东西，自由、爱情、金钱，但是在追逐的时候，总会有很多诱惑，自然也有很多方法。不论你在追逐的是什么，良知就是你内心中的标杆，你会很清楚的知道什么可以做，什么不可以做。都说条条道路通罗马，但是有些路很难走，却是遵从良知的最正确的路。每个父母都要让孩子明白的是，不要因为路途艰险和坎坷，
就放弃良知，学那些抄近路的人。当然，这并不是让你故意去选择最难走的路，只是让你明白，选择人生的道路时，遵从良知是前提。3. 勇敢。勇敢不仅仅是武力的象征，更是内心的坚韧和不屈的意志。真正的勇敢包含了忍耐、坚持和不逃避。正如名言所说，世界上只有一种英雄主义，就是认清生活的本质之后，依然热爱生活。杀死一只知更鸟中的阿迪克斯讲述了一个80多岁瘦弱老妇人的勇敢品质，说明勇敢与外表的强大无关，即使身材瘦小，也可以是勇敢的。父母要让孩子明白，勇敢是怀着良知去解决问题，是不屈的意志，而不是外表的强大。勇敢是一个复杂而多面的概念，它不仅仅是指在面对危险时的无畏，更是指在面对生活中的各种挑战和困难时的坚韧和坚持。真正的勇敢包含了更多复杂的东西，忍耐、坚持、不逃避。有一句名言很好的解释了勇敢这个词，世界上只有一种英雄主义，就是认清生活的本质之后依然热爱生活。真正的勇敢是不屈的意志，是怀着良知去解决问题。这与外表的强大与否没有直接的关系，即使你身材瘦小，也一样可以是勇敢的。这也是杀死一只知更鸟里，阿迪克斯讲述一个80多岁瘦弱的老妇人的品质时，为什么用了勇敢这个词的原因，扩展与深入探讨。在教育孩子的过程中，父母不仅仅是知识的传授者，更是价值观和人生观的塑造者。以下将从多个角度深入探讨聪明、良知、勇敢这3个词的重要性及其在孩子成长中的具体应用。聪明是超越天赋的智慧。聪明的误区。许多家长在夸奖孩子聪明时，往往忽视了努力的重要性。这种夸奖方式可能导致孩子产生错误的认知，认为聪明是一种固定的特质，而不是通过努力可以提升的能力。这种认知会让孩子在遇到困难时选择逃避，而不是迎难而上。2. 聪明与努力。聪明和努力并不是对立的，而是相辅相成的。聪明的人往往对知识有着强烈的渴求，他们愿意花时间和精力去学习和探索。努力是聪明的基础，没有努力的聪明只是空中楼阁。父母应该教导孩子，聪明是一种需要不断通过努力去提升的品质，而不是一种可以用来炫耀的天赋。良知是道德的指南针。良知的培养。良知的培养需要从小开始，父母是孩子最重要的榜样。父母的言行举止会对孩子产生深远的影响。父母应该以身作则，遵循道德和法律的准则，给孩子树立良好的榜样。父母还应该通过讲故事、看电影等方式，帮助孩子理解什么是良知，为什么要遵循良知。2. 良知与社会。良知不仅仅是个人的道德指南针，更是社会的基石。一个社会如果没有良知的约束，将会陷入混乱和无序。良知帮助我们在追求自由、爱情、金钱时，保持内心的标杆，知道什么可以做，什么不可以做。遵循良知，不仅仅是对自己负责，更是对社会负责。勇敢是内心的力量。勇敢的误区。许多人认为勇敢就是不害怕，实际上，勇敢并不是没有恐惧，而是在恐惧面前依然坚持自己的信念。勇敢的人并不是没有恐惧，而是能够克服恐惧，做出正确的选择。父母应该教导孩子，勇敢并不是没有恐惧，而是在恐惧面前依然坚持自己的信念。2. 勇敢的培养。勇敢的培养需要从小开始，父母是孩子最重要的榜样。父母应该鼓励孩子在面对困难和挑战时，不要轻易放弃，而是要坚持到底。父母还可以通过讲故事、看电影等方式，帮助孩子理解什么是勇敢，为什么要勇敢。总结，在孩子的一生中，聪明、良知、勇敢这3个词会伴随他们一生。有远见的父母会提前给孩子讲明白这3个词，这非常重要。在和孩子交流的阶段，也是和孩子一同成长的阶段。
都能想象有些当了父母的人看到这篇文章，觉得以后在和孩子交流时能用得上，便让他在收藏夹里吃灰了。如果只是这样，也许你永远也成不了像阿迪克斯那样的父母，因为这些话不只是要解释给孩子听的，更是你做人的准则。在真正理解了这些的时候，才能像阿迪克斯那样把这一切化为行动，让孩子在你的身上看到这些话不只是空洞的语言，而是人生的准则。言传之后是身教，当你翻开这本精装版《杀死一只知更鸟》时，你会更深切地体会到作为父母这3个词对于你、对于孩子的意义。通过不断的学习和反思，父母可以更好地理解这些词语的深意，从而更有效地传递给孩子。通过阅读和反思，父母可以成为孩子认识世界的指引者，帮助他们在成长的过程中形成正确的人生观和价值观。